志玲会唱这首歌吧？应该没有听过这首歌了，没有听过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修比杜华就是因为这首歌，修比杜华这么红，难怪难怪。好，我们是动力灵车，我是邱星，杨邱星，我是志玲，林志玲，他还是比较像石林，我比较像。今年跟大家说几句话是的，今年我们政府这个是也发给大家6000块的奖金。谦卑，谦卑，再谦卑。哎呦，动力火车来了！感路上，对，我宁愿人负我，不愿意我负人。对对，对不对？宁愿抓到是他偷吃，是啊是啊，而不是我们偷吃被抓到。哎，问题是不要偷吃吧？不要偷吃。哎，你看他在喝咖啡，你还喝咖啡？我们就直接来比赛了，好不好？什么团练？你敢在他们面前高音？潘若迪也可以。我很少看到身高没有比我们高的。就像罗志祥讲的，那首歌嘛，爱爱爱爱，他真的爱爱爱爱。但是呢，矮归矮了，很会唱。什么排湾组跟哥哥他们一样，他们两个都排湾。在村子里面有看过他们吗？太黑了，看不到。有时候我们走一走，哎，擦肩而过。来，下面一题，请出题。Go。想笑来伪装的傻点。熊哥，你可以蹂躏我吗？这个你还不知道，你对得起我吗？马里奥。注意，他们动不动动不动就在偷拍，没有没有，世界末日。真的假的？写答案。喂。好，厉害了，志玲会唱这首歌吧？应该没有听过这首歌了，没有听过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修比杜华就是因为这首歌，修比杜华这么红，难怪难怪。下面一首歌，一起来出题 ，Go！ 哇，哦，这个好难哦。有歌吗？露露会，我会。一首很红吗？不是那么红了，四个字的一个组合。哦啊，不是北原山猫哦。哦，亮答案，一二三。哎哎哎哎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我的潇潇洒洒。